老中医的土方法真的很好用，连续吃了3天的芝麻炖梨终于不咳了。一个洗干净的梨子，在它的1/3处切开，用勺子把梨核挖出来，然后把梨放一个空碗里，来1勺黑芝麻，3个去核红枣，几颗冰糖，再加1片生姜，1小片陈皮，加入适量纯净水，注意这个水面不要超过梨的切口，盖好盖子。水开放入锅中，上气蒸20分钟。入冬后，大人孩子都容易上火，嗓子痒、喉咙痛，总是咳咳咳的，坚持喝上3、4天，基本上都能好。